这么大就是啊！你百忙之中能不能注意一下你办公桌的清洁啊？你看看上次刚刚你收拾完又乱七八糟的。我是乱得很有章法，所有东西闭眼都能找到。你骗谁呢？你刚刚工作，文件还少，将来你成了大状，看怎么着。我有你啊！你想让我做你贴身保姆啊？想得美！这档案是放这里的。 还有这些，处理好的卷宗，排列放在这里。记住了啊！哎，还有个更重要，这个位置呢，刚刚可以放它。你要每天擦一次，你一抬眼就看得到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别捣乱，我还在打扫。你做卫生做得着，你看那个书丢的。 放这里，知道吗？你看看，你看看你的夹子到处丢。谢谢。